Hello，你好。什么你好？我每次连你都拒绝我了，这个人真的。我们大姐姐你好。什么大姐？最近不拒绝的话不能打 PK， 大姐不好意思，真的。天呢？啊？什么？最近不拒绝的话不能打 PK。你跟人家可以打 PK， 跟我不能打 PK 是吧？没有，人家一个也没有打，大姐真的。大姐，你比我大，你还说我大姐？好的，姐姐，好。什么姐姐？真的。好的，姐姐。够了，求你了，我大姐说错了，真的我说错了，大姐那个。你叫我大姐什么意思嘛？就是你都小姐姐，哎呀，小姐姐嘛，真的。什么小姐姐和大姐姐，真的是。大姐妹妹。不用说妹妹，直接叫我名字叫。能不能帮？小星星来自有的，上一点小星星的话就不掉了。小星星1万个小星星扔了，还是掉了。感谢哥哥，能不能上一点小星星或者一个墨镜啊？真的哦。这是对。快拿走！对面来了墨镜，我们有没有5个人的小星星？快拿走！来，家人们有没有上小星星的？4个人的来个小星5个人的星。小星星兄弟们，快拿走！对面墨镜。谢谢，一人一个小星星走一下，拿一下对面特别拽的那个歌星。感谢，最后3个人小星星兄弟们，最后3个人的小星星，一人帮我们送一个小星星，真的。哎，他最近一直当播，你最近当播了没有，美女？没有。啊？我今天不单播。真的。啊，就差2个小星星了，家人们，就差2个小星星。我这里单播多，怎么回事？因为你长得丑呗。啊，他说这个的话，他直接生气了，推给破敲击的嘛，我擦球。妈呀！破敲个谁的大熊都熊了就够了。2个人的小星星，家人们，明年个小星星就有的，先咱们家来一个2个小。我这兄弟送来的墨镜。来，家人们，最后一个小星星就上的，对，夹着过一下，然后打一下对面那个丑八怪。闭嘴！哎，没有资格说话，知道不？当然这群人都对，本来就是一个大姐呀，兄弟，真的。就算我也大姐，你是大叔呀。大叔身体真样有吗？全是肌肉的那种有吗？大叔，兄弟们，你们有肌肉没有？一不能吃，知道没有？闭嘴！来，家人们，咱们家有的话上一下，这个对面的拽得很，真的实力没有了的，但是拽的不是一般的那种。实力没有啊，妈妈。感谢。没有就是没有，想跟我打一场大戏皮的，他就不敢，妈妈。不是，最近一直单播呀。单播呀，哎呀。不单播的话，你妈了就敢打。真正你想打的话，我明天去成都再打嘛。发誓。你要去成都打过来说话。对，在成都直播的话不会当播说了，他们说。可成都嘛就俺就你们知道吧？下把人闹个啥？你妈了！上票呀！压力。谢谢137哥，谢谢。他长得丑，说的话，他这里面直接，我一说长得丑的话，他这个话直接进到这里面的，这个个子大大的。你说长得丑就我不丑，知道不？你说长得帅就我不帅，知道不？你生什么气嘛？我这里有自己的有一个特色的长得，你不用夸奖，你也不用说，真的。那你生什么气嘛？反正很多老婆喜欢我，知道不？那
你知道你好多如果我长得丑的话，那么多女人喜欢我干嘛？钱也我没有，身材也我没有，真的。就拉萨着牛子，俺拉萨着他们为了这个皮肤，为了这个长相，所以就他们爱上我了，知道不？你有没有错？你了，真的，哎呦！你骂了痛，是不是兄弟们？搞他的真的是。我现在有8个老婆，2个女朋友，怎么了呀？发誓有。哦，我的发誓，他恭喜你了的。如果我长得丑的话，8个老婆能得得到吗？我也没有，你太搞笑了，兄弟们，那个姐姐说话太搞笑了，真的，像一个猴子屁股一样的。他说人家猴子屁股一样的。把坐下，把猴子屁股一样。你骂了从那拉萨人的感觉。你好。他要去成都打我了，他明天要去成都打我死，真的。我们2个去拉萨人民院。检查小孩眼里大，你骂了从。你要做什么吃饭说？你除了唱歌还会什么嘛的？还会谈恋爱。我不需要你谈恋爱。你不需要没关系呀，我也不想要啊。我也不需要你呀。世界上有那么多女人，我找你干嘛？疯了吗？真的。我也让你找了嘛，但可闭嘴，惩罚做一些可以了。惩罚做什么说噻？100个顺的嘛的。谢谢老师。还欺负孩子，真的。打一场大戏皮给先他去跑内地，然后就打过来。你看他真的说什么都是。说我姐姐，连个深蹲都不会做的你。我让你做深蹲，没让你玩啊。马上就下播了啊！等一下，明天早点起床。在酒店啊，在酒店。哎呀，压100个做了。做了吗，老头子？你的意思是明天去内地打是吧？来，50个俯卧撑摔输了。50个俯卧撑。对。没有票不能说话，懂吗？知道了，爷爷。好的，奶奶。好的，奶奶。我的奶奶。兄弟们，现在是双倍的，现在是双倍的，墨迹日期就有什么上什么，兄弟们，现在是双倍。奶奶是什么意思吗？奶奶是我的妈妈的妈妈。我奶奶和你们2个年龄差不多，真的，只是你是在城市里面，我奶奶在那个农村里面嘛，所以就是看起来我奶奶老一点，但是你们2个年龄差不多，真的。你意思是啊？但算了，不说了。对，我那哎呀，但你帅嘛，我长得丑嘛，哎呀，但就没办法了，真的。那就是本来就是这样嘛。但你闭嘴嘛！你看票说话，真的，你看看你自己很了不起的那种感觉的想，但我的眼里啊，还是一般般的那种。他这一句说的话，他直接这里面进去了，人家真的。正能量直播、律师直播、东西广泛，我们是才艺直播。什么听不到声音，听不到声音。你才艺是除了老婆之外，你还会什么才艺吗？直播小助手，闭嘴！感谢我的平哥，谢谢送来的墨镜，真的谢谢大哥。这真的人气上不去的小，刚才还是可以，现在都。谢谢平哥送来的墨镜。那家人们，现在咱们家有没有上墨镜的？上墨镜的有吗？闭嘴，不能说话。现在可以打 PK 吗？不能打，兄弟。那个奶奶说一直打 PK，一直打 PK，兄弟。本来就是我也不想打 PK，兄弟，真的。
那个奶奶说一直给我一起打 PK 说着，我不能做呀，难得很奶奶发誓。现在打 PK 一打 PK 就提示马上就来了，人气也根本就上不去，真的最近。去内地的好还是好一点。那你去内地，你明天去内地打过来吗？不想，我这边有很多事情。不是，那个时候是你自己说的，我没让你去啊。好多事我。们两个真正打起 PK 的话，我去。你去内地真正的我接的话，你要去内地打过来，哎。去内地跟你一起打 PK 的话，你就直接给我做惩罚就可以了，真的打不到营养。直接做惩罚达不到营养，你拽哥。闭嘴！现在没有资格说话，好不好？37是不是你自己的年龄？自己的年龄还没达到，他的自己的年龄50多岁嘛，现在只有37票，还看你真的是，真的那些是脸皮太厚了，兄弟们，真的。谢谢亲爱们的团结，感谢别送来的小心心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正能量直播都推起来，兄弟们。让他唱歌，家人们想听他唱歌的，但是他唱歌还是可以，真的。人长得不怎么。闭嘴！奶奶，这个老人那些屁话特别多嘛，那个是正常，兄弟们，真的是年龄大一点的话，屁话越来越多了，屁话真的。他老人嘛，所以就是屁话有点多，兄弟们，没事，真的。但是他心肯定是善良的一个心啊，兄弟们，真的。善良的心是特别好，但没必要在那边喷一下、催一下，那不用说不喜欢听，知道没有？哎呀，墨迹好不好？闭嘴！昨天还是墨迹热气球有的话，现在上，说不定那个奶奶会吐他啊，兄弟们，真的。那个奶奶会吐他啊，兄弟们，热气球墨迹有的话，现在往前上。55个送来的墨镜，谢谢。55个送来的，没点关注的直播点关注，兄弟们，谢谢你们，真的新进来的朋友们，直播没点关注的帮忙关注一下好不好？那的话，这几天人气上不去他那个，忙不去调整。欢迎自动打击。新进来的朋友们，点赞，兄弟们。直播没有关注的帮忙点关注一下。41岁，他的年龄是。不跳这下，人气上。年龄是。啊，不用做50个服务证，就做41个。真的。但我没跑呗，来重新打。有，反正有。先做20个服务证，不然的话不打。先做20个服务证，真的我的200多个票，那个浪费吗？不算。这个我白都没有的。那先做20个嘛，然后就打嘛。想看身材，那就直接说嘛，再说。我跟奶奶的身材不想看，倒是不想看，但是我只是想你做惩罚，其他没有啥意思。真的，奶奶的身材我很多看过，真的。我们成都这边也人母多得很，发誓。还去做爱，还去做惩罚。再给破白没有？重新打一下。哎呀，现在人气可以上去了，打一下。要不然刚才先做20个先做20个。票降个了呀嘛，这2名个得就这么来的，用不？妈的，你看重新来，这次破10了就要惩罚啊！你说的啊？对，先说好，破10了就有惩罚。直播间里面有1000多个人，兄弟们，一人帮忙送一个小心心。大老爷爷，1000多个人，兄弟们，一人帮忙送一个小心心。墨镜有的话，现在抖音小助手，我们是才艺直播，正能量直播。我们打 PK 一般是你们吃的嘛，一般是我们有的嘛，你们不需要钱吗？你们现在钱挣的太多了，钱赚不下是吧？抖音官方。谢谢老爸，能不能支持一下？50%是不是你们自己的钱？真的。直播美女在哪里？老家哪里？没抢到你。在拉萨。
哦，感谢我的任总，谢谢任总，真的。我的任总，你妈的，也一直都在闭嘴啊，奶奶，奶奶好好的带着啊，奶奶好好的带着，没有什么就是好好的带着啊，奶奶真的。三十六级钟哥，欢迎钟哥送来的小心心，谢谢啊，36级。欢迎任总，欢迎钟哥，欢迎你们来到我的直播间里。没有点关注的主播点点关注就可以了，然后我们的榜一榜二点点关注，谢谢你们。5个人的小心心，不同的每人帮忙送一个小心心。5个人的小心心，每5个人的小心心，谢谢你们，5个人的小心心，谢谢你们。三个人，2个人，最后2个人的小心心。5个人的小心心。要求2个人帮忙支持一下，好不好？最后2个人，迷你工作，真的这几天拉的，哎呀，不是拉不拉的些，一直都是当包的，哪里碰？对面的奶奶，对面的奶奶，他断头了。对面的奶奶实力丰富，任总。是他给我求你了，他什么奶，那叫你爷爷啊！我叫我爷爷的话，谁都不相信的，真的，谁都不相信的。我也叫奶奶的，谁都不相信，知道没有？谁都不相信，就乱叫的人。你叫奶奶的话，大家都是。我说俺没事，妹妹，我都没事，下面坐的老们都我操！真的。我瞧个这他妈的不晓得忙啊，闲就容忙不忙？现在不能说话，奶奶可不可以尊重一下？真的，老人那些不会尊重啊，兄弟们。现在社会上真的，年轻那些会尊重一点，老人那些不会尊重，兄弟们，真的屁话多得很。那个奶奶，实力没有，屁话太多了，真的长得也长得没有。你说实话，你年轻的时候有点漂亮啊，奶奶。我本来就不漂亮。你们的奶奶。可以，任总可以。对面的那个奶奶你喜欢的话，我把你可以，你们2个这样。他说：“奶奶，你不是爷爷吗？”对呀。我喜欢他的心思。哦，好的，任总，对他心好，真的。这个奶奶心好的不是一般的，很多东西见了，很多真的心好的很。闭嘴！不要说你这个。哎呀，什么心好？为什么闭嘴？我票多呀。你在哪里？我在哪儿？真的，你自己闭嘴呀。真的，哎呀，真的跟他打一场大戏 PK， 姐姐公就你，这不然就说什么？那给妈妈气的。你了，他能不能闭嘴一下？真的，奶奶可不可以尊重我？尊重没有？这次我赢了吗？你赢了，看一下票。自己的年龄还没拿到，真的。你23岁，怎么了？自己的年龄已经40多岁了，只有23票。我23岁，怎么了？对，任总。啊，他实力没有了，走了，拜拜。赶紧做惩罚案，话是做的，说话算话啊！那么大的一个女人，你给我好好的说的话，我惩罚做的，不好好说的。美女做惩罚好不好？好好的说的话，我会做的，真的。美女你好，你漂亮的很，做个惩罚嘛。50个防不正，真的，1次也不做，2次也不做的话，那就不好办，美女。50个，他求你了的。对，50个。拿不好，哎呀，不错。你看49个嘛，减1个，真的。这个奶奶身材可以啊，兄弟，看一下啊。乱七八糟的，这个不要说啊。啊，这个美女身材可以，真的可以，身材非常的好。你怎么知道我身材好呢？我看得出来呀。哎呀，好像他见过我似的，身材好的很，要罢了去，回家吧。等一下。
看得到吗？喂，对面的爷爷。我见过，真的，大哥。他平时见的时候身材怎么样，大哥？真的说实话吗？可以吗？可以。任总，可以，不是你说他平时从哪里见过？他平时在，可以，不是你说他平时从哪里见过？他平时待在拉萨吗？哪里？不知道我。真的。啊，好的好的人。不要骂人嘛的。不是骂你的，反正没人骂你。这你在那里笑什么？我在这里可以笑呀，真的，我的粉丝们给我搞笑的，我讲过的，我可以笑呀。那个真的，加把阿罗这个啥的，说这个说你讲什么呢？呀，再做。怎么做？转过去，转过去，再转过去。我想我要做服务车的嘛。对对对 ，OK， 再做。哎，哥哥，做服务车看起来年轻有点的那种感觉啊，兄弟们，不是很老。啊，好好做，好好做啊，49个。等下次他奶奶的这都是就是，让我们给人家的，我就来，奶奶，拜拜。Magere za sata jilian ja ndakono murkire的这个，感谢谢谢任总，兄弟们点点赞，我们的榜一和榜二点点关注下，谢谢你们，最连兄。报仇，你这个人真的玩不起来了嘛的。没有报仇，我去上班，我去上班，再打的话绝对会分货的，真的。不会的，我这边会员，东西小助手一直提现，一直提现。啊，我这边没有分货，没有。真的有，真的有，但我们下次打啊，奶奶，拜拜。别。真的。没有关注的关注一下，兄弟们，谢谢你们，欢迎新进来的朋友们。没有关注的关注下，我们的榜一和榜二、榜三点点关注，兄弟们，谢谢你们。耿直吧的没有关注的，这里点点关注下，兄弟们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的关注，真的太给力我了。没garu call吃什么？别你妈了，从那时候天上，当然garu吃的。看人都得找3个吃了。谢谢兄弟们，感谢你们的主观。我没有关注你的